其实这个资料在网络上好像也有放哦，其实你们就把它，好像原来是篮宽是这样的，你把它拉开一点点哈，然后或者是干脆直接从档案把它下载格式是 Excel，哦，那这样子的话里面哈，就会记录什么呢？记录就是所有的那个类股。那我是从哪边抓呢？从那个你们可以后面有个网址嘛，你可以把这个网址复制一下，有没有？贴到那个我们的浏览器上面，那你可以看到了，这个就是一个类股。其实我们要的就是下面这些资料，好，那当然你可以切，这个是雅虎股市嘛，你到雅虎的首页里面去找，应该有这个雅虎股市嘛。那里面的话，因为我看到雅虎股市里面的话有个当日行情嘛，还有什么大盘类股的这么多，对不对？那当日行情这个地方你把它点击，里面的话呢就会有这边这个当日行情的那个行情表这边。哦，总共会有33个，然后呢，连接的话呢，哈，各位可以看到，你点击它上面不是有一个网址，对不对？那我是这个怎么来的呢？这个就是点击之后进来的这个网址，我把它复制到旁边，因为将来要批次，那批次需要有一个网址，所以你还是前面必须要做一些手动的动作，就是去什么收集你固定每天要去抓的，只要把你要的有点像是做一个清单嘛，因为你至少你要把清单先做出来之后。然后前面的话就放什么？放你的类股名称。那以后反正就是一个名称，然后加一个网址，一个名称加一个网址。那这个范例你就可以拿来修改嘛。反正你要去下载什么东西，在哪里，你就改一下。好，两个东西给它，它就会自动帮你去下载一个，下载两个这样。那做完之后的结果哦，类似像这样，这个是我已经完成的。当然我们会需要几个，这个我刚已经把它下载下来了。好，然后可能有旧的就可以有一个按钮叫删除旧工作表。那删除旧工作表好像前面有做过类似的，就是记得就是从后面把它删回去，就是从最后面删到哪一个？删到这第一个不能删哈，删到第二个有没有？其实好像写一个回圈就可以了嘛哈，for i 等于倒过来哈。去点 com 有没有？好，然后到第二个，不过因为我们是倒过来。for 有没有？for i 等于那个最后面这一个嘛，这个最后面这一个，然后 to 第二个，啊，记得是一个 step 就是要把它负一啦，因为如果你是相反的话，一定要负一啊，一个 next，啊，再来的话就是怎么样？再来就是把那个哪一个 就是 switch 最后那一个，就 i 把它 delete 掉，哦，delete 它就这样，全部都帮你删完了，哦。啊，但是会跳出一些警告讯息，你就把那个警告讯息关掉，那这样子就可以删哈。比如我这边删给各位看，按下去，哎，下面全部删掉。啊，程式的话，我想好像前面有类似的东西了哈。所以如果你有点忘记的话，大概就是这几行，有没有？这中间是删除的，上面下面是关闭那个提示嘛。哦，这个好像前面不应该有类似的这种 delete 哈，这个程式。那这个程式嘛，我在云端上应该等一下可以找得到哈。好，第一个就是删除旧的工作表，啊，稍微把它放大一下好了，好，有没有？这个应该好，前面大概有类似的东西啦。那如果删除工作表没有，应该有删除那个什么呢？删除列嘛 那删除列其实非常实用哦，其实我常常用到删除列，比如说有一些资料重复的，我就把它删掉。或者某一个值大于某个数字的时候，我会把它删掉。好，那可以利用什么？也是利用。如果你有点忘记的话，你可以回头看一下如何删除空白列的那个范例，我觉得还蛮实用啊。这个观念跟那个如何删除空白列差不了多少，只是说它是删除工作表，它还另外还有一个就是要把那个提示给关掉。这个提示如果没有关掉的话呢，它会一直跳是否删除，哎，是否删，反正如果你有33个的话。那你就要按33下了，那这样有点不合理呀，哦，OK，好，第一个删除旧工作表，第二的话呢，我们要做什么呢？如何下载当日行情？那这个下载当日行情的逻辑大概是这样，你第一个你要先做出像上个礼拜一样，下载一个网页，就一个嘛，好，然后再写一个回圈，就是 for i 等于第二列一直到最下面一列，好，然后去给它什么一个类股名称，这个类股名称就是决定什么？决定将来我要新增工作表的名称，就是水泥，对不对？哎，到时候的话，我就找到的东西，帮我产生一个新的工作表。然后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我要下载的网址。
我就把下载的网址呢放在那个新增的工作表里面，然后一个之后换下一个，下一个又是食品，然后再产生一个，再把资料下载到新的工作表里面，就会产生一个什么一个 批次 的效果出来。好，所以等一下按部就班哈，我们会先再讲一下如何下载单个，然后呢再下载多个了。我想这个逻辑应该大家都应该没问题了哈。 然后呢，我们来示范一次给各位看一下。其实我做了蛮多的这个哈，就是下载。那下载最简单的方法就是，有点像是把那个上个礼拜的东西下载，就是那个单次的外面包一个回圈，哦，然后呢按下去之后，它就自动帮我怎样去产生一个新的，对不对？然后呢下载就放在这里，下载就放在这里。所以你会发现呢，下方它会出现什么？正在截取，有没有的一个讯息？ 有没有？然后呢？如果你有几个，它就会一直闪，闪。那闪完之后的话呢，全部下载完了就会切回到原来的，切回来。所以是续值意义哈，有没有？点 select 又切回来了，啊，不然的话你停在最后面有点怪怪的哦，因为这个好像不太合理。所以最后一定要切回到主要的这个工作表哈。好，大概逻辑这样子。那接下来要怎么做？我们按部就班来看哦。其实里面我大概说明一下。 这个里面到底写什么？好，下载。那里面的话呢，大概就是第一个，我是先什么删除旧工作表，无论如何啦，反正就删就对了啊。如果它本来已经删了，就不用跑。为什么？因为我们到第二嘛。那如果说本来已经剩一个，它就不会删了嘛，它就跳过了嘛。好，因为蓄的点抗，如果等于一的话，那一到二还它就不会就跳过了哦。所以第一个，反正啊，如果有的话就删，没有的话就跳过。OK。 第二个的话，那做什么呢？其实哈，你会发现呢，中间这一段下载、跟删除、跟自动调整这一段有没有，好像似曾相似，几乎一模一样哈。只是说呢，我们这个删除 A 栏，那好像上面还有一个删除两列啦。不过因为这个资料是来自于雅虎的股市，不需要删那么多，就是大概这几行。那前后的话，其实做什么呢？就是跑一个回圈嘛。啊，这个回圈的话呢？ 我是 for i 等于那一第几列呢？就是那个当日行情表的那个工作表的 A 2一直到最下面一列，有没有？就先给它一个范围。这个是有没有？就刚刚水泥类股的那个第二嘛，一直往下。好，那我要取得两个东西，先暂时放在 x 跟 y。x 指的是什么呢？当日行情表的 A 栏，就类似水泥股水泥嘛，对哈。那 y 的话是什么？它的 B 栏，B 栏就是放什么？放网址。 所以 x 跟 y 放进来，然后我要先做什么呢？先做一个产生一个新的工作表，所以 add， 应该还记得吧？哈，续着点 add 的话就是我要新增一个新的工作表，新增到哪里呢？新增到最后，名称的话呢是 x，OK 哈，所以这两行呢，实际上这个前面我们也做过了哦，所以这两行其实应该也似曾相似，新增工作表有没有？ 然后呢，再来就下载资料。那下载资料最重要是 URL 后面的话，它是一个 Y， 哎，有没有？我前面讲过那个网址有没有？其实你这个网址呢，也可以变成一个什么？变成一个变数。也就是说呢，你要下载那个网址呢，你可以不一定是固定，你可以是今天抓这个啊，再下载，它就会继续抓那个网址哈。然后最后的话呢，跑完就回到了主页。哎，其实程式感觉应该很复杂。 可是实际上你会发现呢，应该看得懂吧？好，没有我没有加太多有的没的啦，好，因为有的没的，通通暂时先拿掉，好，所以会我的程式应该第一个当然是很，我想应该算简短的吧，好，第二个的话呢应该算是很干净的，好，很 pure 的，就是没有一些什么杂质在里面，好，那这些东西的话你就将来要改的话哈，反正改一下，哎，就可以马上用了。 好 ，OK， 所以这个地方的话，我刚按下去，其实就是执行这个。那怎么做出来的，我们按部就班来看好了。OK，应该这个，那后面只是说做一些效果了，因为它会一直闪嘛，所以后来有做一个不闪动。那另外的话，跑很久，使用者不知道进度，所以会有个进度 bar， 前面有一个 progress bar 有没有？就再加上去。那不过那个东西是。 可有可无的啦，就是说，如果你自己用的话，反正是要跑得下来就好了，那个闪不闪动一点关系也没有。OK 哈，那这个地方的话怎么完成呢 ？OK， 先把那个整个流程先跟各位介绍。
所以等一下的话，我们基本上会在这两个按钮吧，啊，其他这个我想就是多余的哈，就是后续陆陆续续再加的。那接下来的话就是说，哎，股市当日行情表，我这个地方要怎么样下载？那这边会牵涉到一个问题，什么样的问题？说你切换到那个水泥，就是你们把这个网址切过来的哈。那比如说你要把它下载到那个 Excel 里面的话，基本上哦，前面有讲过，就是你可以把它复制，然后用一个功 Excel 里面有个功能，什么样的功能哈？这边我，比如说第一个，我们先练习一下，先这边先插入个工作表。然后呢，如果你要先练习的话，前面有讲过资料里面有从 Web 对不对哈？从 Web 的地方的话，你把它贴上这个地方哈，把它贴上，贴上之后的话呢哈，再按下一个到这个刚刚的那个水泥股啊，你就把那个水泥股贴上，贴上之后的话按一个到，这个时候的话呢哈，底下会出现什么呢？就是那个雅虎的有没有股市的部分。那它的那个逻辑是这边有个箭头，你把它打勾打勾就可以了。像这个你要对不对？你就把这边点一下，好，点一下就 OK 了。点一下之后的话，它有一个有没有？有一个好像有你点它一下，表示说这个是你要的。但是哈、哦，特别注意一下，就是说雅虎股市哈、哦，其实之前呢哈、哦，可以用一个方法，就是把那个 JavaScript 关掉，达到破解的目的。因为呢，很多股市资料哈、哦。它都有什么保护？它都有保护，所以呢，你比如说像我刚刚点它一下，理论上按汇入哈、哦，啊，不过它这个新版好像怪怪，本来这边应该会有个红色的打勾啦，不过现在好像这个打勾，因为是版本的更新关系，它不会出现，不过不影响，只要你有打勾的动作，它就会把这个下载下来。但是哦，特别注意哦，雅虎股市哈、哦，还有其他的股市资料哦，它还蛮狡猾的，你按那个汇入的时候，你会发现哦。按确定，理论上他会把那个表格给下载下来，不过你会发现，哎，奇怪，我明明下载的是那个表格啊，怎么会变成这样？取消什么？全部选择这个，好，那后来之前我是用那个关闭 JavaScript 的方式来达到破解的目的，可是呢，哈，后来发现呢，哈，那像我那个以前教的影片呢，放在网络上面，就有人看到之后，他真的是试了，发现，他就在下面留言说。老师这一招失效了哦，好，那这一招不行了，有没有什么别的招哈、哦？当然哈、哦，我知道应该是可能是雅虎股市的工程师有看我的影片哦，所以他就是怎样，他就是知道说这个有这哎有人这样要破解，所以他又改了一下程式，所以哈、哦，当然这个魔高一尺，道高一丈嘛，对不对哈？那、哦、道高一尺，魔高一丈，所以后来我又发现哦，其实要破解的方法呢，不是只有。关掉 JavaScript 的方式，其实还有第二个方式，你们可以再试一下工作表二号再加一个新的，然后一样的方法再试一下贴上。好，那这个时候有一招破解的方法，我觉得也蛮简单的，什么动作都不用设定，你只要记住就是说以后如果你要下载，比如说你要下载的是这个表格对不对，好，假设你要下载的是这个表格，请注意哦，一般的股市资料你不要打勾这一个，你要打勾的是打勾什么，打勾它的上面这一个，或有时候是打勾下面这一个，就是说它有时候它会刻意的把那个就是你要下载的那个表格的位置故意把它颠倒了，所以有的时候你就抓不到，所以我后来试了一下，我不要抓这一个，但是我抓上面这一个，记得上面不是有个家道投资组合组，这边把它打勾一下，变成说点它一下就好了哈，这个时候好像它会有一个反白的效果啦，按汇入，本来应该下载下面这一个，结果把它选择上面这个，按一个汇入，哦啊一样到 A1 对不对？按个确定，你会发现哦，这个时候就下载下来了，啊，所以有的时候哈，哎，比如说你有些资料，像很多人就一直要抓那个表格，其实一直抓不到。教过一个方法啦，你看你就选那个上面一点的，要不然就选下面一点的，它的位置会变动，你就去看一下，哎，位置是不是快要接近了？快要接近的话呢，不过这个有时候要多试个几次啦，然后大概，不过后来我发现呢，大概就抓上面那个好像会比较 OK 哈、哦，所以你会发现呢，那再来就是我们怎么样得到那个，比如说我们刚刚那个程式里面的中间那一段下载资料那一段，实际上就是怎样？先在那个录制巨集的地方，
好，所以第一个当然你要把那个录制巨集的部分哦，这个先打开开发人员录制巨集，也许你这边的话就是叫一个名称叫下载资料好了，好，然后呢再来怎么样呢？把刚刚的动作就是资料从 Web 好，然后汇入的动作怎么样？就是把它再把它怎么样？再把它做一次，把它录下来，录下来之后的话呢，实际上就是我们刚刚的那一段程式了，好，所以到。 然后记得哦，我刚刚做的动作哈，因为它这个打勾，它那个箭头没出来，所以你记得就是选这个加到投资组合这个，不是选下面这个，选这个，好，加到投资组上面这个按汇入，汇入到 A1 按确定，确定之后的话呢哈，再删掉 A 栏，因为 A 栏这个地方不需要，所以把 A 栏选择，然后按 delete 删掉，然后再来自动栏宽自动调整，所以。 常用里面有一个就是格式栏宽，自动调整栏宽，好 ，OK， 然后再取消这个选取，就点一下 A1， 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最后在开发人员地方把它停止录制。那各位可以看到，在剧集里面呢，假设我刚刚有一个剧集一啦，没有改名称，那你会发现呢，我们刚刚录下来的程式有没有？就是这一段下载有没有？ 就是下载那个网络资料的，就这一段哦。那你可以看到哦，有没有 connection 后面的话等于什么 URL？ 其实我们后面动态修改的其实就是这一段程式嘛，这一段有没有？那 with 到 with 哈，这一段就是下载了哈，就是那个汇入资料的那一段程式嘛。那再来底下做了什么呢？删除那个 A 栏，那删除 A 栏实际上它写了一行两行啊，不过我建议干脆你就写成一行就好了。写一行的话就是什么 A 冒号 A， 把它 delete 了啊，不过我甚至你可以把它写成第一栏，这样也可以啦。第一栏删掉，好，有没有？所以第一个我们是下载股市资料啊，所以这边的话是一去做那个。 资料汇入的那个动作哈，就是刚刚做的这个从资料里面的从 Web 这一个动作哈，然后给他那个网址，所以网址是这边这个，那其他你就不用去理会它了哈。不过主要就是这个地方哈，其实刚刚我们那个 Web Table 哈，如果你下载主页的话，它这个数字是9，所以有的时候你干脆从这边修改完之后，录完之后再来修改这个数字，有时候也可以抓到其他的。 这个 Web Table 哈，主要是这个，然后删除第二个的话就是啊，再来就是删除那个 A 栏，然后再来就是栏宽自动调整，就是 Column 有没有 A 到 L 栏，不过它是多什么，多一个什么 Slate 跟 Auto Fit， 不过其实基本上这样就可以了哈，这样就是一行就好了，把它录下来，等于是要录两行，那第四个就取消选取，所以1、2、3、4。 这个4个动作哈，就是等一下我们要回圈的中间那一段，有没有？你会发现这1、2、3、4嘛，跟我刚刚写的这个1、2、3、4，其实基本上哈是一模一样的，好，所以这个地方的话，请各位先试一下下载资料，就是这一段。那我只是说把它全部串在一起啦，因为哈太长了，我把它串在一起，然后这个都一样，所以这一段。那等一下的话呢，有一个就可以产生多个，就可以批次的，好 ，OK， 请各位先试试看好了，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